只要做你喜意做的事，你就有信心去冲破所有枷锁。如果你找到自己想坚持的事，不分又有什么所谓？忠于自己，就会有信心去创建属于自己的自由空间。High tech, slow life. Do 自己，唔需要理人点睇。每日只做一件事，改变。